到华强北哪些地方可以去，哪些地方不能去，一条视频带你了解清楚。我们都知道华强北的数码产品相当便宜，毕竟这里是源头。但是你来对了地方，那就是真便宜；如果你来错了，那就是坑。住得近的小伙伴直接导航就行了，自己过来逛逛。来不了的也没关系哈，为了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给大家准备了点礼物。点击我评论区链接哈，我抢先一步和官方谈好了，费了好大劲才搞定。整整2000台全新苹果灵动导款，还有 iPhone 13 Pro 都是全新正品带发票的。我已经打包好放在评论区置顶链接了哈，能点开就是还有名额，多拿几个手机哈，快速抢，数量有限，先到先得。华强北不是一个商城或者一栋楼，而是一条商业街，在这条街你能看到的所有门店都是私人老板开的。修个手机买个手机，可能比你家楼下的实体店还贵。毕竟赚的就是游客的钱，都知道批发的地方更便宜，所以找对地方很重要。记得收藏保存，你用得上。全新手机就去远望数码城，切记直接上3楼，1楼都是在3楼拿货卖给你的，倒手就挣个300、500的。节约的钱带你对象去 happy 一下，不香吗？都是全新带全国联保的。买苹果好手机就去飞扬市场，3楼、4楼也是我的大本营，各种销售版本的苹果、平板、笔记本都有。安卓就去长城6楼、7楼，华为、三星、小米、OV 啥都有，直接来就完事了。钢化膜、手机壳就去康乐大厦或者汇通市场，里面买上100块的手机壳够你用1年，每个月都带不重样的。100块的钢化膜，我任性，就喜欢天天换。耳机、智能手表就去龙盛配件城，买了你会发现大开眼界，各种电子设备便宜的你都想进点货。二手单反相机 CCD 就去现代之窗大厦，1.4的定焦配上500的长炮，拍小姐姐那是指哪打哪，妥妥出片。老法师必来之处。总之，来华强北之前一定要提前做好攻略。告诉你们一条我从业多年的经验，不管你来华强北逛哪个市场，一定要往楼上走，楼层越高越便宜。如果来不了哈，刷到我这条视频的人，你们运气真好，点击我评论区链接就有机会直接抢，链接还在哈，就还有名额，先到先得。